格尔，生如夏花。我听见回声，来自山谷和心间，以寂寞的镰刀收割空旷的灵魂，不断的重复决绝，又重复幸福。中流绿洲摇曳在沙漠，我相信自己，生来如同璀璨的夏日之花，不凋不败，妖冶如虹。承受心跳的负荷和呼吸的累赘，乐此不疲。我听见音乐，来自月光和洞庭，抚极端的诱饵，捕获飘渺的唯美。一生充盈着激烈，又充盈着纯然，总有回忆贯穿于世间。我相信自己，此时如同静美的秋日落叶，不盛不乱，姿态如烟，即便枯萎也保留风肌轻骨的傲然，玄之又玄。